Hello， 大家，今天我们要介绍的东西很特别，非常的实用。就是如果你跟我一样是喜欢在家里看电影，或是你有在玩游戏的人的话呢，你都会非常需要的东西，就是家庭剧院。但家庭剧院呢，可能不是每个人都可以负担那一整组的价格，或者是你家里的环境，或是就是大小没有办法放那整组的设备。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需要一个东西，就是迷你家庭剧院，就是这个。迷你家庭剧院，它是一个由 X-Round 推出的叫做 Xpound 的一个智慧音效引擎，然后它就是非常方便，它只要接到你的电脑上，或者接到你的手机上，甚至是你的 PS4 或者 Switch 上面呢，它就可以有一个环绕式的音效的效果，也帮助你在看电影的时候或者在玩游戏的时候更有那种身临其境的感觉。所以它跟一般的就是那种环绕式的音响设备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接下来就是要开箱来介绍给大家。它的盒子呢，它有个很特别的小巧思在里面，就是它这样推的时候呢，有一个有没有很酷的音波？有，对。然后这个盒子有获得一个红点设计奖，所以你可以看出来它的设计非常的精致，然后很用心这样子。然后打开来呢，就会看到我们的 Xpound 在里面咯。它有3种模式可以调整，然后还有输出源和输入源，然后在音量的这个配置它都画给你看了，所以这就是懒人，他就是不熟3C 产品的人呢，就可以很轻易的了解要怎么操作它。这个非常非常的小，你有看过就是哪个家庭剧院是只有这样子的吗？它的尺寸呢就放在我的手掌上，就大概是这么大的尺寸。然后呢，我们要来把这个撕开来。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说明书，还有一个非常精致的一个袋子。这个就是电源充电用的线，然后它是一个 USB 的插座这样子。然后再来这是音源线，就是你在使用的时候，输出输入是要用这一条线。那这边有一个 in 的输入源，就是你可以接电脑或是接手机。那 out 这边呢，就是看你是接音响或者是耳机，它是可以调整模式，它有音响模式和耳机模式，这边可以做切换，它可以因应不一样的设备，然后有不一样的效果。然后再来呢，它可以按这个键去调整模式。那它有第一种模式是白灯的模式，就是比较没那么强的。然后第2种模式呢，就是橘色，然后再按一次呢，就是关掉，非常的直觉，很好操作。那充电呢，也是在同一个机身上，在这边非常的一目了然。它整体它就是长这个样子，就是一个小小的东西，就是任何人都一定可以学会怎么用它。然后我个人呢，并不是真的非常追求环绕音响，但是我觉得在家里看电影的时候呢，我觉得有一个这样一个小小的设备，就是连我这种对于一些音响设备比较不熟悉的人呢，就也可以很轻易的学会怎么使用，所以就看电影的时候还蛮方便的。好，我们现在要测试看看，就是这个 Xpound 借着他们家的耳机，然后来听一下，就是一段电影片段的内容，就是开和不开的差别在哪里。我觉得开启之后的效果呢，就是你其实一般接上他们的耳机的时候听就已经蛮立体，但是声音主要是从左边来和右边来。但是开启之后呢，就会有一种在电影院里面的感觉，声音是前后左右的。然后再来就是因为我们放的这段是就是变形金刚，然后就有一些爆破啊，然后就是机器在变形的那些声音的细节，也可以在这个开启之后的模式之后听得更加的清楚。它这个 Xpound 呢，它还主打一个，它是有3D 环绕效果，就是一般你的环绕是可能是2D 的，是平面的，但是它是3D 的。但是我们为了让大家感受到这个的功能有多强大，我们吉拿棒呢特别录制了一支很特别的情境式的影片，让大家感受一下。那为了要体验到最好的效果，建议一定要戴上耳机。
好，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个 XPOM 的一个介绍。我们今天开放抽奖，要送一支这个给大家。那详细抽奖资讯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栏。那另外呢，就是他们也有推出耳机，那我们会把官方网站的网址放在下面。那这两个东西呢，搭配起来效果非常的厉害。有兴趣的人呢，就对于音质体验特别讲究的人呢，就是可以去参考一下他们的官方网站。之后就是非常感谢 XRON 给我们这个 XPOM 的一支，提供给我们的粉丝做我们的福利这样子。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喜欢我们的影片请记得帮我们按个赞，然后想要看到更多类似的影片的话，请记得订阅加点击拿棒，我们就下次见喽，拜。